下意识玉蟒翻身，起身，右脚往你的西北方向开步一掸，西北方向，注意合手插步拉起来，二掸还是西北，落下来翻转，挑向我们的东南，再转回来，西北方向又掸出去，最后定势还是我们的西北。下面太公钓鱼，上右脚一个挽滑左边，右边挽滑后甩，背滑，扣转180，转到东南，退左脚，左手走前画弧，落到右臂下方，坐盘从腋下拉出来向前掸出去，方向最后是东南。手不要松手腕不要松手腕。